这些炮灰能不能有点脑子？啊？你行你上啊！谁在说话？我我穿书了。欢迎来到穿书世界，原女主沈佳佳，反派顾九成身边的卧底，以督军顾九成夫人之名传递情报为生。在一次任务中，被顾九成的表妹子秋识破，沈佳佳对子秋下药，找赵老六假意玷污，谁知子秋中毒之后。因。 先进了顾九成的房间，顾九成震怒，彻查此事。沈佳佳间谍身份曝光，惨死狱中，沦落为书中炮灰。现在你成了书中的沈佳佳，当沈佳佳活到最后，就能回到原来的世界哦。姐姐，我的药好了吗？姐姐，姐姐，这不会就是沈佳佳要给子秋下的药吧？现在我是沈佳佳，我今晚就要下线了。这样不、啊、对劲儿啊，这是哪儿？